鲁阳明是湖吉联谊会主席，今天是我们周立三王爷千秋神诞。我们今天邀请的社团非常多的那个领导，还有我们今天很成功，很圆满成功。Thank you.
胆爱心，一路拿路啊，带你的兄弟来给你保护我。
啊嘉宾啊，我爱晒你诶，你坐我边，世界比较健康，年年比较华对账，今日因为带领你妇女全心一心，身在中央，在中央举手广东家庭很好，你坐我边。
美国福气女议会卢亚明主席上来致花礼时，大家用热烈掌声邀请我们卢亚明主席上来。中旗地国会嘉宾，中旗地会的欢乐冲击，绿水木，鲜水木，大家晚上好。今天我是会的胡明，今日三位苏念所老弟千秋情人，在某高会精心而业绩英雄。在这里我代表会议联谊会中大家同意最热烈欢迎最尊敬的感谢礼物大家鼓励你们的爱在中进步对历史地下不老家乡对修这年购买我的妙计中进步到做到最多的功用给周作为不管五公的回顺在这里在我在场所所有组织成立的中进步给你最有衷的敬意并祝用大家中秋节快乐，身体健康，大家大大平安，年年健康好，活到家，谢了。美国普丰锦州立法院的理事会会长卢章华先生上来致欢迎大家，用掌声邀请一下。年轻有为，卢章华先生啊，出钱又出力，每一年举办我们这么隆重的盛大的宴会。尊敬的各位来宾。各位福喜乡亲，大家晚上好。首先，让我代表州立王理事会全体的同仁，对出席今晚盛会的所有来宾，表示最热烈的欢迎和最最衷心的感谢。今天是我们中华民族传统的中秋佳节。也是我们福气乡亲共同信仰的州立王爷千秋神诞，我非常高兴今晚又可以和大家共聚一堂，共同庆祝这个特殊的日子。在这里我祝大家中秋节快乐，和政府的美丽乡村计划理事会经过多次讨论后决定在故乡筹建州立王爷亭廊，并委托本会的理事总监卢鹏举先生回国负责办理。据细节的问题，稍后卢远先生将会向各位详细的汇报。今天我也特别借这个机会感谢我们的卢鹏举先生，因为他不但出钱，还愿意出力担此重任。请各位乡亲给我们的卢鹏举先生来一个热烈的鼓励掌声。我本人和卢远先生斗胆的带头，抛砖引玉，每人各捐理事会10000美元。我希望今天晚上能够像以前那样，所有乡亲都可以全力的支持理事会，慷慨的解囊，踊跃的乐捐。最后在这里我祝大家身体健康，生意兴隆，谢谢。张华那个理事长精彩的致那个欢迎词。OK， 好，接下来邀请我们理事会也是卢宇先生上来致欢迎词，大家热烈掌声邀请一下。这两位都是我们年轻的多彩和对象，出钱又出力。尊敬的各位来宾，尊敬的各位父老乡亲，大家晚上好。首先，谢谢大家的光临。今晚是一年一度的中秋佳节，更是福吉普丰锦州立王爷的千秋盛诞的节律。在此让我代表福吉普丰锦州立王爷理事会全体同仁，向今晚参加宴会的各位嘉宾、各位父老乡亲、兄弟姐妹表示最衷心的感谢。秋风送爽，丹桂飘香，时光荏苒，不经意间州立王爷理事会已走过了9个秋天。在这秋的季节里，我们有了秋的收获，
也许秋天与我们特别有缘。今年中秋节是我们第三次与故乡福吉同时举办中秋佳节及周厉王爷千秋神诞，年复一年，周厉王爷迎神迎接，目的是为了庇佑福吉父老乡亲兄弟姐妹在海外能够安居乐业，幸福快乐，家庭和睦，平平安安。福吉联谊会与周厉王爷理事会为了响应村两委关于福吉美丽乡村的重要工程，经理事会会议及村两委同意，决定在敬老院旁筹建福吉卫生院与王爷南亭，大约需要资金150万人民币。希望福吉海外的父老乡亲，本着爱会爱乡的精神，踊跃捐款。在此，我代表福吉联谊会与普风景周厉王爷理事会全体同仁，再次感谢今晚所有慷慨捐款筹建福吉卫生院与王爷南亭的父老乡亲兄弟姐妹，衷心的祝福你们身体好、事业好、生意好、运气好、赚大钱，今晚捐上房，明年发大财。谢谢大家，再次感谢大家，谢谢大家。也感谢我们还有这三位卢阳明主席，还有我们周厉王爷的理事长卢章华主席，卢宇理事会，他用那个精彩的是那个欢迎词，也感谢我们在座各位福吉的乡亲对他们的工作支持与厚爱，也为我们的异国他乡福吉的家乡是我们每位福吉的乡亲生长长大的故乡，也为我们家乡做出许多的贡献。大家，我刚才呢是来互动的听都归我，今天因为多名的时候比较这个一来搞可能够这里被爱一来你搞，所以讲我的互动听个互动兄弟这里我来说啊，他家讲这里比较开，就希望大家多多坚定谅解，谢谢大家哈，谢谢。刚才呢，我给大家透对广播里，今年从家乡米兰到乡中，就你讲过年为了营养搞农地里上叫将自己叫方便当，阿咧所往外地，所往外面里哪哪谁，路工化，路雨，路天炸，午夜外地。路有命，路奔居，路天虚，路虽亏，路虽密，路虽动，路难清，路欲红，路开熟，路天虚，路爱逆，转不车，逆灰，阿咧在产业哪里？路天恶，路天黑。路有功，路无病，路米义，路天命，路天心，又大雨，又大风，阿咧谁哪念哪里啊？阿咧谁哪念哪里？路进错。路威路高精路紧丁改虎车多嘎贼路紧灰路有谁路统一路秋高阿里在水也哪里路通狂路木黑路贼闹金街路有水又点秋路有风，谢谢大家，谢谢。来我们哪路呀？路通过前后，阿里更加路通修三英，路通接三英啊，路通过前后哪？下面让我献唱一首《一路向北》送给大家，祝大家中秋节快乐，谢谢。心太长，向北。Oh
草人，人生可比是海上的波浪，有时起有时落，好运歹运总嘛爱照起工来行，三分天注定，七分靠打拼，爱拼才会赢。一时失志不免怨叹，一时落魄不免胆寒，失去希望，每日醉茫茫，无魂有体，亲像稻草人。人生可比是海上的波浪，有时起，有时落，好运歹运，总嘛爱照起工来行。三分天注定，七分靠打拼，爱拼才会赢。一时失志不免怨叹，一时落魄不免胆寒，哪通失去希望，每日醉茫茫，是海上的波浪，有时起有时落，好运歹运总嘛爱照起工来行，三分天注定，七分靠打拼，爱拼才会烦恼，有时辛苦，问我到底腹内有啥苦果？
发出